1月28日，歌神张学友推出了全新广东话大碟 Private Corner， 唱片公司豪花300万广邀亚洲各地传媒来港出席全亚洲记者会，现场安排近百万的高级音响，让现场嘉宾试听新歌，俨如一个小型的音乐会。红罩上对我献错，但我很清楚，巨蟹的思想太多。迷住你，我会唱歌，再一度情人公路，十二个任轻松地必须歌唱你，十二个任到像流星飞 ，I love you， 十二个任到心碎地。记者会先首播了张学友的新歌 MV， 然后再以高级音响播出另外两首新歌。在监制杜自持和小型乐队的伴奏下，学友现身演绎了《迷你》和《十二个音》两首歌，令在场人士如痴如醉。已有五年没有推出广东碟的学友心情紧张，他表示该碟是自己参与的最多的一张唱片，亦是做的最开心最满意的一张。我自己想说，反正是我自己做的专辑嘛，然后也没有就变成没有负担了，就没有负担。然后反正我自己觉得我自己做，反正能做到我就尽量去做，然后所以它是比平常的贵了超过一倍。要整张专辑来说，那包括封面了什么的，是超过一倍过中间的差价。对于各大电视台高层均有出席支持其新专辑，张学友认为是好事，始终合作好过树敌。他也承认自己将接受有限专访，也不排除与亚视合作的可能性。对于可勤力撑无限，张学友认为这是歌手的个人选择，但作为一个资深艺人，张学友则觉得做好自己的唱片就好。很难卖40，可是我们做唱片的嘛，那总不能说像很难卖就放弃了，完全放弃。我觉得应该，我现在希望是真的可以尽量再做好一点，然后把不买唱片的人也可以买唱片，买唱片的人可以珍惜唱片，让他真的做唱片的人可以靠唱片去作为生计。